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今天来看一台桌上型电脑的维修。客户反映是说，他开机之后，光碟机无法正常播放影片，怀疑是光碟机故障，他想要做更换，然后顺便要做系统的重整重灌。这个电脑是什么原因呢？我们实际来开机测试一下。启动，好，已经有过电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画面。正常来说，画面已经出现了哦。那目前我们测试的结果是它开机没有画面，所以电脑应该还有其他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把主机侧板打开来做一下检测。侧板我现在已经打开了CPU 风扇有正常在旋转，萤幕没有画面。我们看一下它的显卡，显卡风扇也是有在旋转的。来看一下它的硬碟有2颗哦，一颗是传统的传统硬碟，一颗固态硬碟在这个地方。现在做法就是我先断电，在这边先断电，断完电之后，把记忆体先拆起来。拆起来之后，我们看一下。哦，我本来是想开机，然后听一下，看 PC 喇叭会不会有没有声音。结果我发现它这个 PC 喇叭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到？先拆出来看一下好了，它这个线断了，你仔细看一下，为什么这个会断掉呢？太久了吧？你看它这个接头看起来就是已经腐蚀掉了。我们找一颗新的 PC 喇叭帮它换上去。这个是我测试用的哦，绝对没有问题。把它接上。PC 喇叭这边已经接好了。现在我们再启动一下电源，试一下看看。启动。好，各位听一下哦，这个是有哔哔哔的声音。好，那问题可能不大。我们先把记忆体做一下清洁，然后再测试一下看看。先清洁一只就可以了。现在断电，然后把清洁完的记忆体把它安装上，一样是没有画面，也没有哔哔哔的声音。那现在是什么问题呢？现在做法就是把显卡拆起来，直接插在内显，再试试看。怀疑是显示卡可能是有问题的。现在我们断电，把 VGA 接在主机板后面。现在我们再启动一次电源，开机。画面出来了，画面出来了，那是不是代表这个显示卡是故障的呢？这也不好说。我们先把显示卡的接角都先清理过一次，然后再试试看。它虽然开机是有画面，但是似乎读取不到硬碟。然后现在情况就是断电了，无缘无故断电。哦，那似乎这个还有其他的问题啊。案情好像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单纯哦。BIOS 突然归零了，它现在出现的这个画面是 BIOS 突然归零，也就是 BIOS 宕机，它恢复成原厂设定。这个究竟是蓝色的纠葛，还是命运的牵连？
我似乎看到了不太一样的问题。至少现在已经确保，在不装显卡的状态之下，电脑是可以开机有画面的，只是它还没有办法开机到作业系统，也读取不到硬碟。我们一个一个来检测。今天的这一台是一个很好的教学案例哦，因为它的问题不是只有一样，而是很多样。我最喜欢这一种故障很多的电脑，这个修起来特别的有成就感。你如果有的电脑只是一个故障问题，那真的是一点挑战都没有啊。像这一种故障问题，好几种同时的，这个修起来就特别有成就感。我相信客户应该不是单一一个像他写的这个问题啊，更换光碟机跟重灌就好。他应该是放了一段时间很久了，他可能也不太清楚到底问题是什么，不能开机他就拿来修，但是他讲的是还没故障之前的问题。放太久不用哦，电脑会有很多奇奇怪怪的问题。不行啊，接上显卡之后一样是没有画面。这个显卡我们等一下会拆出来，在另外一个平台做测试，因为也有可能是主机板的插槽故障，也不是没有可能，因为毕竟这个板子它是可能都已经老化了啦，这个都很久了，大概有10年了。现在就单纯主机板这边来做交叉测试，启动电源了，然后看一下画面出来。现在先到 BIOS 这边看一下它的确这个设定值都已经跑掉了哦。现在把它的设定值设定好，把电源管理这边我把它省电功能都关闭，然后虚拟技术这个把它打开。它这个 CPU 是 i5-2300的 CPU， 这个是第2代 CPU i5 的，然后核心这个是4核心的。SATA 模式它目前是 IDE 的嘛，这个在我们以前灌的系统肯定不是这个 IDE 模式，所以我们要把它调成 AHCI 模式。快速开机的这个功能，它预设只是停用，我们现在把它启用，其他不变。OK， 然后我们保留变更并重新设定储存。现在再看一下可不可以正常开机。哦，可以开了。好吧，那可以开就代表这个问题不大了。我们现在着重在它显卡的检测，看显卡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。启动，现在这个风扇已经在转了，我们看有没有画面。OK， 它是可以有画面的哦。那这个可以有画面，那原来这个主机就有2个问题了。它要么就是这个 PCIe 的这个插槽有问题，要么就是它这个电源供应器的这个有问题，对吧？它供电不足也会让显卡没有画面，因为这个显卡在我的这个裸测平台，它是可以正常有讯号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做呢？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它这个刚刚开到一半之后，这个画面又跳成无法开机的画面了。我们重新启动一次再看一下。那可能系统故障或硬碟故障也是有可能的。
你看它现在还是完全读不到。先到 BIOS 这边测试一下看看。哦，我知道为什么不行了。你看一下它这里的设定，它现在的预设值是用传统硬碟开机，但是很明显客户有一个固态硬碟，所以客户一定不会是用传统硬碟开机嘛，它一定是用固态硬碟开机。我们把排线的位置换一下好了，避免说它有时候 BIOS 归零或跳掉的时候，它又跳成传统硬碟开机。你只要把固态硬碟的这一条排线，我们把它插到，它这个就 SATA 1啦，那这个顺序也没错。那怪了，这个顺序没错，那为什么会跳传统硬碟开机呢？它这个精英的主机板真的有一点怪怪的。你看一下我们这个地方，哦，这个硬碟顺序这边，你看哦，我明明这个固态硬碟它是接在 SATA 1编号的地方，然后传统硬碟是接在 SATA 2的这个编号，但是你看这个地方它居然是出现这个，它的传统硬碟它是在 P4，而固态硬碟是在 P5，那这个怎么会这样？那就代表它这个编号是糊弄的嘛？你看，对吧？这个是 SATA 1嘛，然后它接到这个地方嘛，这个是固态硬碟的，没错啊，对吧？所以这里应该是 P1才对啊，然后这是 P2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它的这个编号是这么乱的，没法理解。我们把它交换一下，然后再储存一次，变更储存。现在再来看一下画面可不可以正常开机。所以修电脑没有既定的模式，它全部都要依照你的经验法则来做判断，不是说，板子它显示的是这个模式，你就照这个模式设定就一定是可以的，没有，它就是会有很多突发状况，然后这些突发状况，你只能经过你不断的在维修的过程，你的经验下去判断要怎么做维修。也就是说，修电脑要随机应变。那这个还是一样不能开机，它开机还是蓝底白字。接着，我们请出了一个叫做问 P1 大神，我们把这个插上去，先透过这个来检测一下是不是硬碟有故障。我们开启了硬碟检测软体，然后看一下健康状况哦。它这一颗传统硬碟1500GB 的这个传统硬碟，这边有40个不稳定的散区，哦，就是它磁区有40个不稳定，临界值在零的情况有40个，这算不少哦，所以这个会导致系统不稳定。我们看另外一个，这个是 Presto 128G 的固态硬碟，这边状态是好的，但是它有一个就是错误，这个错误就是可能是由一个损坏的电缆引起的，所以这个可能是排线传输的问题哦，这个问题不大。我们现在把这个传统硬碟先拆起来，然后再开机一次看看，看可不可以正常开机。大概它硬碟的状态是这个样子哦。
先断电，传统硬碟的这个线我们先拆除，我随身碟拔起来。好，现在再启动一次电源，开机，看这样子可不可以正常开到系统里面。OK， 它开机还是蓝底白字，这边显示的很有可能是开机档案或者是系统驱动异常，所以我们做法就是系统我们还是要做重灌，好，还是要做重灌才能判定。那至于它的显卡的部分，应该是问题不大。我们把系统重灌好之后，再继续做测试。我已经把安装好系统的硬碟接过来这边了，然后显卡的部分我有重新再彻底的清洁过，包含主机板的插槽，我们都用空压机彻底的清洁过，然后用这个橡皮擦跟刷子把它刷干净。机体也是，然后我们先看现在的结果，就是已经可以开机了。我先讲一下结论哦。研判这一台电脑就是客户他放了很久，他没有把它封装起来，它就在我们的这种环境底下放着哦。各位知道我们的环境是很潮湿的，你放久了之后都会有潮湿或接触不良的问题，所以他一拿来的时候，客户还以为是他之前的问题，其实不是，他记忆体接触不良，显卡接触不良，主机板也接触不良，这些我都处理好了，最后面就是可以开机成功。好，那系统也的确，客户原来系统也是故障。我查到他之前有灌了一些模拟器，那个模拟器有问题，它也有可能导致系统故障。像我们来看一下它电脑的规格哦 ，i5， 然后 CPU 是2300时脉 2.8G， 核心数4，逻辑处理器4 ，L1 快取 256KB，L2 快取 1MB，L3 快取 6MB， 记忆体的部分是4GB， 只有4G 而已吗？我等一下再检查一下看看。固态硬碟就是 Playstore 128GB 的固态硬碟，然后第二颗硬碟是这个 1.5G 的不过因为有磁轨损坏，我们到时候先修复看看，如果不行的话，就看客户要不要更换新的。然后显卡是 NVIDIA GTX 450，这是 DDR5 1GB 的显示记忆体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喜欢的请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